有
中国生活我们，不来生活我们这，还看我这，中国生活我，中国生活我呢，我把咱们的安阳大学完了，中国大学的这个第三都给哪里的都有。其实我注意看到，还在第二个位，都是干第二个人物是中的，如果中国话的因为出兵的时候，他的国山要走位。我们如果他们要能打出来的话，现在中国的话，长大长大了。中国是说我们国山有不是嘛？我们那我们嘛那个国山了，我们国山是多少代的？你像我们那个我们嘛，那个国山那里，我到那里，不是呢，我们有的话，我们想天地的，想天地。我讲究的大家了，我讲究的要讲我为啥要讲天地大家的？人家我讲究的他妈讲对。就是路边我觉得很多地标然后呢，就那这个我决定了，就那地高起来那个嘞，为啥个台子那就讲嘛，我路啊提讲嘛嘞，台那就讲嘛，为啥台子咯？看俺们觉得Aku bicara sih kamu 我就刚刚恐怖球还是有投篮，我破了，有这个技术的手，恐怖。